现代都市的喧嚣相比，合肥市的这条街道应该算是幽静的了。就在这家叫做群芳醉的茶馆里，你可以喝到安徽省所产的各种名茶。安徽是产茶的大省，所以名茶种类也特别多，它们都产自省内的几个山区。安徽是一个产茶的主产省，从总量来说呢，年产将近五万吨的产量。从绿茶的产量，在全国的产茶省当中排名第二位。安徽的茶叶主要集中在三大地区，这三大地区主要是以山为中心，一个是黄山地区，黄山的产量又占安徽省产量的一半，再一块就是九华山地区。九华山这是四大佛教这个之一了。另外一块呢，就是在皖西，就是大别山区。这大别山区就是乐安地区这一块，有鹤山黄芽、乐安瓜片，这个都是一些名茶。所以安徽的茶叶主要集中在这三大地区。古书上说，天下名山必产名茶，江南地暖故独宜茶，大江南北则称六安，取次书茶书。就是说，产在长江以北的茶以六安茶最为著名。六安茶是在明朝成为贡品的，所以明朝人对它推崇备至，说六安茶为天下第一，有司包贡之余，力愧权贵与朝士之故旧者，陈廷两山莫谈。我们现在所知道的六安瓜片是清朝末年才出现的，究竟是什么人的创造也说不清，但是它产在六安则毋庸置疑。这条阳光明媚的山谷叫冷水冲，两侧的山峰从山脚到山顶被深浅不同的绿色覆盖，显得明朗而欢快。相比之下，谷底茶园的绿色显得格外娇嫩，那是新叶初生的颜色。已经有了采茶的人却并未显出繁忙的景象，小孩也被抱来了，大概他们的家就在附近吧。在别处，采茶是心灵手巧的女人们的工作，而这里却有不止一个男人采茶。大别山众多的山峰构成了19条冷水冲这样的山谷，它们是品质最好的六安瓜片的产地。这地方是六安市玉安区独山镇的冷水冲，这是齐云山，这是六安瓜片的主产地，齐云山的福地。这地方呢，六安瓜片呢是我国的10大名茶之一，产入这个清朝乾隆年间。它的主要的制作的区域啊，就是在这个齐云山的周围。这地方呢，山清水秀，
交通比较闭塞，而且呢风光秀丽，独特的种植资源是以绿安的独山中叶种为主的。它的呢采摘程序呢就是从鲜叶采下来以后自己呢掰片回去制作，工艺过程呢比较简单。在全国的这个茶叶生产的绿茶的生产过程中呢，是唯一以单片叶为主进行加工制作的。在我们这个产茶大国里，六安瓜片是唯一用单片鲜叶制成的名茶，而不是像别的名茶那样用嫩芽来做。制作时分为生锅、熟锅、毛火、小火、老火五道工序，最后一道老火是最别致和壮观的，却也是造就六安瓜片色香味形的关键。独特的地方呢，就是